说出来你可能不信，兰博基尼和保时捷能有今天，最应该感谢的就是途锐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当年保时捷在卖跑车911的时候都快卖破产了，于是大众灵机一动，拿途锐换了个壳，造了台保时捷卡宴，直接让保时捷在濒临破产的局面起死回生。接着大众一想，卡宴都能换壳，为什么兰博基尼不行呢？于是又拿途锐换了个壳，造出了兰博基尼 Volos， 一上市订单直接卖到爆炸，3年就差不多卖了2万台，成为兰博基尼里卖的最多、利润最高的车型。而大众看到保时捷和兰博基尼换壳这么成功后，于是又拿途锐换了个壳，造出了宾利天越，直接强压劳斯莱斯一头。因为当年还没有库里南，而换壳的3兄弟最便宜的也要100万出头。